好，刚刚提到了这个打呼的问题哦，刚刚提到说它可能会造成睡眠障碍，另外一个它可能会让人更容易老化。如果常常打呼的话呢，那么长期下来，外表可能会比实际年龄老个5到10岁左右。才刚进入梦乡，鼻子嘴巴立刻响起交响乐，鼾声大作，提醒您打呼可不只是噪音而已，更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前奏曲，还有可能害你提早老化，造成皮肤的暗沉、斑点、老化，还有这个黑眼圈、抬头纹、皱纹会比较增多。不止外表看上去会比实际年龄老个5到10岁，其他的重要器官像是心脏、肝脏、脑部等等都会提前老化，这全都和睡觉呼吸中止症所产生的缺氧情况和自由基增多有关系。上呼吸道塌陷缺氧又会突然惊醒过来，那惊醒过来，这个氧气又突然的这个灌流到身体的各个组织上面的话，那就会造成一些自由基的产生。舌根比较肥厚，软腭也比较肥厚。想要避免老化、解决打鼾问题，得先从睡眠呼吸中止症开始治疗起。毕竟只要睡个美容觉，可是比医美整形还有效。记者彭志宇、陈玄白综合报道。